是五长老苏北。果然，咱们剑宗9个长老里面，只有5长老是这么年轻，简直就是风度翩翩，玉树临风，气度不凡，温文尔雅，俊美无称，面如冠玉，一表人才，仪表堂堂，风神俊秀，文质彬彬。哎，五长老，你去干什么呀？收徒弟。收徒弟呀！肤浅的人只看到我的帅，明明我的实力也超酷的。已发现红色气运之子，请宿主尽快前往。红色气运之子？哦，系统还是第一次给我推荐这么牛的人。不枉我苟到现在，果然憋了个大的。我所追求的可是纯洁无瑕的男女师徒之情，系统误我。这货可是叠 buff 呢，就差把天之娇女印在脸上了呀。不过现在系统规定我只能收2个徒弟，要是能收了他，我将来肯定躺得舒舒服服。徒儿，我来了。小娘皮，今日我俩洞房花烛，你看如何？天呀！你就迫不及待了吧？哎，你多少有点猴急了吧？我脚骨疼啊！我见你父母已逝，家宅尽毁，吾乃剑宗5长老苏北，你可愿归入仙门？他是苏北，剑宗仙门，是他。怎么思考如此之久？你若不愿意，你我缘尽于此。浅浅试一下激将法，可不能真给他放了。有这样的顶级天赋徒弟出现，我还怕系统不给我好奖励。不过，我愿意。这表情怎么和我想的不太一样啊？师尊在上，徒儿萧若晴，拜见师尊。高冷了点儿，但还是挺尊师重道的嘛。恭喜宿主成功收徒，获得全能10连抽。这才是身为本部主角该有的配置。恭喜宿主获得普通的筑基丹、普通的培元丹、普通的止血散，吃了会死的普通毒药。啊？气运之子就给我这？难道我抽卡的方式不对？恭喜宿主获得传说级奖励，头衔天命之子。这才对嘛！好了，先和为师回宗门吧。日后学成，为师亲自陪你来报今日之仇。多谢师尊。徒儿，你既然入了仙门，那为师便有些事需要你记住。仙道茫茫，去脚踏实地，不要妄想天上掉馅儿饼，也没有那么多英雄出头的机会可以让你碰上。你再骚扰这位姑娘，我就让你人头落地。多谢英雄。师尊，这……为师的意思是说，即使天赋异禀，但这世界也没有那么多的绝世功法能让你碰到。终于让我胡汉三拿到了降龙18万丈。师尊，闭嘴！总之，修仙是一件非常枯燥的事情，不论你实力多高，运气多好，最重要的就是一定要给为师反馈。活着啊，活着！弟子明白，感谢师尊的救命之恩，日后我一定勤加修行。不错不错，我们到了，以后你就是我剑宗不剑锋的亲传弟子了。剑宗，我终于又回来了，这一世我必杀了你，苏北。五长老，大长老喊你去开会啦。这就过来。你先随为师佩剑回不剑锋，师尊开完会就回来。师尊早点回来哦。这人怎么和前世的黑脸大魔王不一样了？对了，桌角好像垫了本炼气功法，你先看着，记住
不要碰为师放在桌上的瓶子，一定不要碰那个瓶子哟。好的，师尊。才怪！没想到系统让我收的第一个徒弟还挺乖。先看看我的系统属性有没有什么变化吧。系统，你玩我呢？说好的收徒万倍反馈，毛线变化都没有。需要宿主努力提升徒弟修为，宿主才有资格抽取奖励。宿主加油！开始以为是个角色扮演系统，没想到居然是个养成类系统啊！话说这系统开始就给人很不靠谱的感觉。恭喜宿主获得收徒万倍反馈系统。啊！我穿越了！我记得刚才还猫在被子里看小说，虽然说有点尿急，但是明明决定看完最后30章就去上厕所，难道憋尿也能？没错，宿主就是因膀胱过于膨胀，导致功能调节失常，造成本次穿越。这说的是人话吗？我没看过小说吗？啊，哪有人因为这个穿越的？宿主按照系统提示收徒后即可抽取奖励，徒弟升级后奖励直接翻倍。而且，宿主穿越身份为剑宗五长老，不但实力逆天，而且俊美无双，相比其他穿越小说刚开始的垃圾男主，有本质的不同。原来如此，坑人的系统都是大骗子。小北北，你终于回来啦！想死师姐了！我要窒息了！哼，还请大长老注意点影响。老封建，小北北小时候尿布都是我在换，他身上的零件我什么没见过。师姐，还说正事儿吧，我一会儿还有事呢。看看你们像什么样子！堂堂剑宗大长老，居然如此热情主动，而堂堂五长老居然承认迷醉在女弟子中，至今修为才区化神中期。还有老六，身为剑宗6长老，居然是个酒蒙子，你们好意思吗？是五师兄啊！五师兄，你努力啊！你看看我，都已经反虚前期了。反虚前期，你很骄傲吗？我们可是985宗门，哪有985宗门长老修为在反虚中期以下的？师姐，哎呀，但我们剑宗长老们都很和睦啊，不像其他宗门都是勾心斗角的。好了，言归正传，我们来说说本届招新大会的事情。啊，每50年一次的新生招纳大会，真是想啥来啥。难道系统还有未卜先知的能力？我可没这能力。招新大会的负责人肯定要实力强大，而且要有很多时间，最后口才一定要好，不然好苗子都会被其他宗门的人抢光。那师妹我就不推诿了，在座的人可能也就只有本尊有这个实力来负责我们剑宗的招新大会了，正好可以借助此次招新扩大我醉剑锋的实力，到时候恐怕下一任宗主也就只有我可以胜任。我看小北北来负责最合适不过了。这小瓶子有什么不能动的？你不让我干，我偏干。你是谁？你要干什么？再过来我就喊了！跑活路都没有人理你的。你们关系相处的不错嘛？你想对我的弟子干什么？我只是帮你照顾他，没有其他意思。老子给6师弟酿的生命之水，就让这小妮子全喝了。一不留神就没看住他。我这就去做饭。成精之后整天神神叨叨的，要不是能做点家务，早把这气炖了。啊，可怜的孩子，父母被杀，自己也差点被。
不过你运气也是真的好，能有这么一个玉树临风、修为高深、思想觉悟正能量的伟大优秀师尊。这也就说明冥冥中自有天意嘛。师尊，你怎么还不死？啊，师兄，你房间怎么这么大酒味儿？是不是答应我的好酒酿好了？师尊，别碰我！既然师兄在忙，那小弟1分钟之后再过来。啊，没有，师弟误会了。啊，坑爹吧这是！这么说，本来答应我的生命之水已经被喝掉了。重点是老子没有对自己徒弟做什么，好吧？什么声音啊？吵死了！这是像裤子又像袜子的东西，触感还挺特别的。难道是剑宗新的弟子装束？不过既贴身又凉快，确实比较方便。魔头发现我偷喝了他的东西，肯定会发怒，得想想办法。师尊回来啦！我刚炖了汤，快来尝尝吧。这个徒弟真是没白收。被糖衣炮弹蒙蔽了吧？还有好料等着你呢。我先给您盛一碗尝尝。师尊，您干什么呢？这不是治疗仙猪便秘用的芒硝吗？这妮子放错调料了？凭什么让师兄先尝？老子的生命之水都被你们师徒喝了，这鸡汤就当弥补了。亮师兄，鸡汤？我这哪来的鸡啊？这已经是修炼成精的凤羽鸡。师兄你可以啊，居然拿这种神物煲汤。凤羽鸡？那师弟我就不客气了。至于生命之水，师兄再补给我就好了。天杀的老六，给老子住口！师兄，我赌他是个屁。好奇怪的味道啊，感觉有些熟悉，是怎么回事啊？上次五长老研究了一个叫沼气的东西，好像就是这个味道。大长老不是叫停了五长老的这项研究吗？那个魔头鼓捣东西倒有一手，不过这空气清新剂确实好用。六长老太脏了，任何犄角旮旯都不能放过。这本书一定被六长老玷污了，要换一本垫床脚才行。这是剑宗的不传之秘，间谍怎么会在这里垫床脚啊？一定是怕被我发现这本秘籍才把它藏在这里。这下只要我没日没夜修炼，超过魔头指日可待。这不是我拿来垫床脚的草纸吗？快放回去，不然睡觉的时候床会来回晃的。想报仇是好事，但这么普通的功法怎么行呢？师尊，这可是剑宗秘法呀，怎么会普通呢？你怎么没发现我是在喊他魔头？那又怎样？藏剑阁里有的是比剑典更好的功法。那一定是只有长老才能看的功法吧？师尊，帮我去藏剑阁看看好不好吗？师尊，帮我去藏剑阁看看好不好吗？这有何难？为师本就要传你功法，自然要最好的。师尊果然是天底下最好的师尊。快看，是五长老，他怎么来藏剑阁了？估计是卡在化神太久，自己都不好意思了。师兄，此去欲何？踏剑阁，选秘籍。若一去不回，便一去不回。2年前师兄所说，凭手中寸草可斩千万星辰的境界，我至今未能参悟。既然今日见了师兄，还请师兄明示。我还不是嫌你烦瞎说的。寸草斩星辰，五长老也太狂了吧！五长老不是卡在化神境很久了吗？师妹，你真的不懂吗？我要是能像大师姐糊弄对联一样糊弄过去，该多好啊！
师兄，恕师妹鲁钝，的确不懂，你太令为兄失望了。还请师兄指点一二。既如此，师妹身为剑修，可知何为剑道？师妹以为剑道无极，无极之剑可破万法，人即是剑，剑便是人，人剑合一，至剑则无敌。这倒也不必。化身为剑，还有比这更强的招式吗？不愧是星辰剑仙单无缺呀！不知五长老会作何解释？天上怎么感觉亮闪闪的？不行，这些连打出去，真的圆不回来。人生一世，草木一秋，天下万事，一剑之事。以剑抚平天下不平事，以剑无愧天下有愧人。这便是剑道。这便是师兄所悟的剑道吗？我苏北院世间兴成剑士，人人皆可一剑斩天。一声剑来，天下剑来。没想到师兄的境界竟如此之高，是师妹梦浪了。脸红个泡泡茶壶啊！师兄说的没错，我也要像师兄那样，剑来！八长老竟然直接踏入炼虚中期，当真恐怖如斯啊！五长老起码也是河道巅峰了。五长老一语惊醒梦中人，如此手段怎能是区区化神？打了脸就跑，真刺激。挑一本什么功法才能配得上徒儿的天赋呢？居然敢说是主角必须修炼的功法，好大的口气啊！不过能进来藏剑阁肯定不一般。就决定是你了。这都什么乱七八糟的？从刚才开始，怎么就感觉有人在监视我？这里没别人了呀，只有我和守阁的高岭之花九师妹。看什么看？不可能是这高冷冰山。算了，秘籍拿到了，先回去再说。上一世用那些杂术打发我，这次我一定要直接修炼剑典，全死那个大魔头。不愧是剑宗秘书，果真高深。徒儿，快看为师给你准备的大宝贝。师尊果然手到擒来，晴儿可是一直在等师尊呢。就是他。师尊，上面写着如果气运不佳、道心不坚会死的。你还信不过为师吗？为师害你有什么好处啊？师尊，你究竟为何要这样害我？害你？当初若不是我救你，你早死了。现在能为恩师的道业做垫脚石，你该高兴才对呀。好徒弟，这身道骨，为师就收下了。下辈子别再那么单纯了。我当炉鼎，挖我道骨。不是让你把剑典垫床脚吗？知道你拿到新秘籍很激动，但把剑典捏皱了再垫床会很晃的。这个想杀人的眼神是怎么回事？一定是我要教他功法，想为家人报仇。是不是想家了？好好练功，以后不剑锋就是你的家。我一定好好练功，然后把你挫骨扬灰。为师阅遍藏剑阁无数典籍，方才找到这本绝世神功，千万要珍惜啊！师尊，藏剑阁的无数典籍，一个时辰就能看完吗？不要在意那些细节。主角，气运之子，难道我重生的事情被发现了？不行，得套一套他的话。师尊，这本书好奇怪啊，
你觉得我是主角和什么天命之子吗？每个人都是自己人生的主角呀。你身上的气运红的都快凝固了，你不行谁行啊？自信点，为师现在为你灌顶，仔细感受气流游动。吴师兄，师妹还有不明之处，特来登门，还望不吝赐教。徒儿，忍一忍，一开始会有点难受，到后面就好了。师兄，你在干什么？光天化日，朗朗乾坤。帮徒儿练功啊，还能干什么？仙人扶我顶，结发受长生。为兄给徒儿灌顶，有什么不对吗？算了，师兄，其实师妹主要是想来感谢你。为兄只是说了几句没用的话罢了。师兄莫要谦虚，若非这几句话，还不知何时能踏入炼虚境。师兄韬光养晦，虚怀若谷，真当是吾辈楷模呀。可恶！天才果然随便两句话都能悟到东西吗？怎么会？能指点炼虚的，起码也要合到巅峰。难道这魔头其实不止化神？师兄，刚才大师姐让我给你，失职的那个裤子是？为兄察觉平日弟子穿裙练功多有不便，裤子又肥大兜风，所以用冰蚕丝制成这样贴身的裤子，不但轻便，还能多耐受50%攻速暴击，实在利人利己。啊，这裤子还有这好处？那个，师兄还有吗？师妹也想要这样的裤子。为兄没有多余的，这条本来是打算留着自己穿，既然师妹想要，多谢师兄，我这就换上。徒儿，我们继续说。天才之术如过江之鲫，修仙一途全看气运。这是？师傅，这个功法真的没问题吗？师兄，这个裤子质感好好啊。师兄，你是上火了吗？怎么流了这么多鼻血？可能是给徒儿灌顶时有些气血逆行。为兄给你找一套合适的衣服吧。不愧是任督二脉都通了的魔头，堵住鼻子从耳朵里喷出来。师兄，这身衣服也好合身，好轻快。可这个罐子是干什么用的呀？师妹，你可知道何为剑心？剑心便是剑之心也，唯剑无双，一往无前。执剑者当有锐利的剑，锐利的眼之信念，要敢于挑战。师兄好强呀！嗨，对了，刚才你说大师姐要给我什么来着？由于宗门经费紧张，需要筹办方解决经费问题。小北北，加油哦！这都什么人呐？为了剑宗大业，哪怕大师姐一脚就能踩死我，纵然身死道消，何足惜哉？师兄，算了吧。山下那家灌汤包店已经20年没见过师姐的钱长什么样子了。我真傻，真的，我单知道大师姐抠门，但是没想到抠成这个样子。人家吃灌汤包从来都是用修缮加固咒抵战，现在哪怕妖兽潮把剑宗冲平了，那个店估计都没事的。师兄，你在嗤笑什么呀？为兄只是想到了山下的灌汤包，不知道里面是什么馅儿的。应该是猪肉馅儿的吧？老板怎么舍得给他白吃蟹黄的呢？猪肉馅儿，猪肉，对呀，把我不见峰后山的鲜猪做成小笼包，经费这不就有了吗？这个大魔头居然羞辱我！苏北，待我剑殿修炼大成，定要把你碎尸万段！徒儿，先别练了，去后山数数有几头鲜猪。后山？那不是祖坟的方向吗？苏北居然在不见峰历代长老祖坟里养猪！对了，天快黑了，你记得带个火把照明，千万别数错了。是，师尊。祖坟火把，师尊，这可是你出的主意，
可别怪徒儿笨手笨脚，把你送进面壁崖，终身悔过。小北北，你的招新大会搞得怎么样了？唉，师弟不才，还在为筹措资金而伤神。小北北，剑宗没钱，要钱免谈哦。不是师姐不帮你，自从清平剑丢失，剑宗就一落千丈了。实力不行，人心就散了，人心散了，队伍就不好带了。只要招新大会办好，剑宗一定可以再创辉煌的。清平剑，真怀念当时剑宗的极盛景象呀！妹妹这个表情，肯定是在佩服我为师兄仗义直言吧？大师妹说的不错，招新大会就是剑宗重回巅峰的机会。话虽如此，吴师弟，你办得了这桩大事吗？虽千万人，吾往矣。你有钱吗？吴师弟，你那些奇技淫巧，把不见峰的资金都掏空了吧？甚至还拿凤羽姬这般神物熬汤，暴殄天物。师弟，听姐一句劝，这招新大会你把握不住。那依师姐高见，应当如何？交给姐，姐把握得住。师姐，五师弟如今还在化神期，看似为剑宗的未来考虑，却置剑宗的稳定于不顾，实在难堪大人。这么说，你很有把握吗？在我治理下欣欣向荣的醉剑锋，便是最好的证明。师弟，你笑什么？我想起高兴的事。师弟，就算你有心，可你有钱吗？五师兄，你的炼丹术堪称出神入化了呀！炼丹？我没有炼丹呢，师弟何出此言？不见峰上那么厚的青烟，不是炼丹又是什么？五长老，不好了！五长老祖坟，不是，剑锋祖坟冒青烟了！五师弟，你是怎么搞的？自己的山头都看不好？这个味道，不会错的，是烤乳猪。下酒菜在召唤我。吴师兄，我的猪啊！别把老子的仙猪烧坏了！祖宗，热情给您拜年了。师尊，这下我倒要看看你怎么办。先躲起来看看什么情况。太好了，五长老的祖坟着了！再加点孜然的话，味道就正了。我的猪，我的钱！小北北，原来你的小金库这么发达呀！但是真的好香啊，六师兄吃的好快乐。苏北，你拿祖坟来养猪，你这是欺师灭祖！我的养猪大计，我的启动自己，我真傻，真的，我单知道天黑要给徒弟预备活，没想到他属猪会出事。师兄，你要属猪找我嘛，我肯定一头都落不下。是一头都剩不下吧？这么说来，属猪的人和放火的人恐怕脱不开关系。小北北，你的徒弟呢？怎么办？怎么办？大长老好像打算让我背锅。不行，得沉住气，静观其变。行走的5万两就这么没了。你莫要避重就轻，不见峰祖坟被毁，乃是大罪。区区几头仙猪就想闪烁其词吗？无论你如何辩解，面壁崖上50年，一天也少不了。二师姐，祖坟又不是五师兄烧的，怎么能怪到他头上呢？五师兄指点我明悟剑心，不过去了一趟议事厅，祖坟就着火。不光穿着师兄给的衣服，姐姐，不把你们分开，我怎么有机会？烧祖坟，大罪，无论是谁，不可饶恕，按律应进面壁崖。妹妹，大师姐还没问完话呢，你这样擅自做主好吗？妹妹不会很讨厌五师兄吧？我一定要让宗门团结，绝不能坐视宗门内斗。大师姐，苏北一走，祖坟便烧得火起，就算是那个女弟子所为，苏北也逃不了干系。
师兄认了吧，师弟不会白喝你鸡汤鲜猪的。小北北可不能认啊，认了姐姐就帮不了你了。苏北，还不快快交代那个女弟子到底是何人？开玩笑，老子这辈子就指着徒弟薅羊毛呢，怎么可能让他放下修炼去面壁？而且该说不说，那败家玩意儿可是气运之子，他做什么必定会有他的意义。师尊，上次鸡汤没能让你栽跟头，我就不信烧祖坟这一关你能过得去。哼，师尊，你终究还是输了。不用问了，这火就是本尊让徒弟放的。苏北，这可是你亲口说的。恭喜宿主徒弟成功修炼出气感，奖励命运骰子1枚。恭喜宿主获得5167倍反馈，修为增加5167，突破至化神后期需要8661万。宿主是否使用道具？千错万错，错在本尊，休要再难为我那徒儿。不过，诸位就不好奇我为何要烧祖坟吗？苏北，你不要再故弄玄虚了。真能弄出个子丑寅卯来，除非我醉剑锋的骨灰被人扬了。那个祖坟好像要炸了耶！又被系统给坑了！哎，猪腿，我还没啃完呢，你不是剑，你快下来呀！我的星辰剑居然不受控制，这是怎么回事啊？祖坟不是被烧炸了吗？为何会引起所有长老佩剑的共鸣？正所谓寻龙分金看缠山，一重缠是一重关，关门如有8重险，不出阴阳八卦行。身侧有阴阳两界，眼前是彼岸花开，鸡鸣灯灭，魍魉横行。寻龙分金，一关一险。师兄好帅啊，这谁能顶得住吗？不枉我苦练番禺之术。二师姐，烧祖坟是为了清平剑，不知这个理由够吗？系统，你总算靠谱了一次，实在太考验心脏了。既然清平剑都出来了，这个脸不打都说不过去了吧？我就知道五长老不会无缘无故烧祖坟。清平剑在手，我剑宗于21州的地位永远超然。和清平剑相比，区祖坟又算得了什么？原来师兄是为了清平剑才烧的祖坟，他真的，我哭死！北有罪，犯了烧祖坟之大罪。敢问二师姐，北可判几年？能够得到清平剑，就算炸了不见风也不为过吧？这样一来，我剑宗便可重回985宗门啊！师尊，晴儿的衣服烧坏了，刚刚真的没法出来见人。不必多言，师尊信你。无论你做了什么，都是我亲口认下的徒儿。为什么要保护我？我是在害你啊！师尊前一世便如此温柔，这一世却更是。还是那个大魔头，都是装的。误会了。找到清平剑自然是大功一件。既然你早知道剑宗至宝在此，为何不提前告知我等？快告诉师姐，老头子找了几百年没找到的剑，你怎么一把火就烧出来了？100年前，我发现自己无论怎么修炼，灵气却与我无缘。即便是这样，我仍然没日没夜的修炼。100年河东，100年河西，莫欺少年穷。你要是成天修炼，算了，找到清平剑了，给你留点面子。师兄，这和清平剑有关系吗？你怎么知道要用火烧才行呢？师妹，每个人心中都有不愿意提及的秘密，只能独自品味。就像这把孤傲的清平剑，我们就让它在这里拔不出来，岂不美哉？拔不出来？天底下就没有老娘拔不出来的棍子。居然连大长老都拔不出来！
五师兄烧了坟，爆了剑。爆剑是因为烧了坟，所以烧坟就能爆剑。嘿嘿嘿嘿，我可真是个大聪明。看来此等神剑唯有大成修士方能拔起了，毕竟是剑宗至宝，恐怕只有师傅那老头子一人才有资格吧。这剑要是能插在醉剑峰的祖坟前面，该有多好！3000醉剑峰弟子祭祖，清平剑立于碑前，何等光耀门楣啊！不好了，二长老不好了！何事慌张？六长老刚才不知道抽什么风，记起炼虚之力，就去醉剑峰烧祖坟。什么？一手葫芦，一手肘子，吃着喝着还喷火，拦都拦不住啊！醉剑峰的祖坟着了！君无邪，你个小兔崽子！哎呀，二长老和六长老怕是只能活一个了，咱们跟上去看看。君无邪，你在干什么？你敢动一下试试？师姐，寻龙分金看缠山，剑宗里比不剑峰祖坟风水还好的只有醉剑峰。不剑峰有清平剑，醉剑峰凭什么没有绝世之宝呢？祖坟都已经给君无邪点了，打一顿也不管用啊！万一下面真有什么宝贝，岂能与我无关？这宝贝我要定了！君无邪，你好大胆，竟敢烧祖坟！是我让他烧的。石青衣，你说什么胡话？还不快让君无邪停手！师姐，我不会让你失望的。大宝剑，出来吧！这是石青衣，君无邪，胆敢毁坏剑宗祖坟，给我去面壁崖上待50年！哇，好多的骨灰耶！师尊，其实我才来剑宗2天，就把祖坟烧了。再过几年翅膀硬起来，是不是连我这个师尊也要杀了？烧祖坟，杀师尊，苏北会不会是在试探我？他怎么会知道我要杀他？苏北是要摊牌了吗？怕是一开始就知道自己的算盘了吧？我的傻徒弟啊！哎，在这坐着，把腿伸出来。我的傻徒弟啊！哎，在这坐着，把腿伸出来。这双脚，究竟要什么样的显卡才能带动如此高清细腻的画质触感呢？他不是来教训我的吗？怎么这么温柔？疼吗？萧若晴，你真没出息啊！上一世人家毫不犹豫的捅死你，你还贪恋这一点温柔？好了，已经消肿了，试试还疼不疼？啊，晴儿不疼了。修仙剑尔虞我诈之事不胜枚举，没有实力的人什么都不是。别在这儿跟我装可怜啊！这件事不能就这么算了，以后有机会为师再教训你。天快黑了，你就在草堂休息吧，为师去猪圈对付一下。苏北，无论你对我做什么，我的道心坚不可摧。这一世，我必杀你。准备好了吗？可能会很累。准备好了，我是第一次，哪有什么经验？让我看看你的修炼成果。五师兄，请指教，无双挑战。师兄白天号令诛剑的情景历历在目，可惜师妹不得法。确实差了点味道。既如此，看为兄演示一番吧。太极剑法，哈嘿！师兄居然拔得起来，那白天为什么不拔出来啊？师妹，可是记住了为兄的功法？师兄，我只记住了一点。师妹平时虽然有点憨，可对于功法却堪称过目不忘。难道说，师妹，你真的只记住了一点？全忘了。看来你已经得到了这套剑法的全部精髓，可有什么想问的吗？可我明明什么都没有看到啊！师兄一定是在维护我的面子。我真笨。师兄，既然你可以拔出清平剑，为何白天却不肯示人呢？为兄不过是顺手拔起了一把剑。一把清平剑？我去，这么好的一个打脸的机会，怎么就给错过了呢？
这大爆本可真香啊！拔出清平剑嘛，只要这样再这样，然后就出来了。师兄，清平剑好像没动哎。师妹有所不知，这种神物不能轻易入手，为兄正在与他沟通。哦，原来还可以这样与剑灵增加默契吗？你可恶啊！还不让拔出来，这我怎么装啊？师兄，你好像很累的样子，是拔不出来吗？不，清平剑他有自己的想法，他睡觉了。睡觉啊！大半夜谁像我们一样不睡觉还练剑的？真的有人来了。这个气息，好像是妹妹的云海剑气。别出声，别让你妹妹发现。一会儿藏到那边猪圈里，我让你出来再出来，听到没有？师兄，我们修炼这件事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吗？孤男寡女深夜练剑，让他发现我这么欺负他姐姐，还不得活剐了我？这是修炼剑心的要紧一关，欲要寻他人破绽，自己便不可有破绽。你要收紧灵气，不可被九师妹发现你的存在。知道了，师兄，我一定完成此次修行。师妹，再低一点，还能看到你那根单毛。收到。师兄，不剑锋烧得那么惨，收拾起来一定很辛苦吧？我偶然路过，帮师兄一把也是应该的吧？师兄。有女人的味道，似乎不是那个女徒弟，更像是姐姐。无根树，花正幽，已入仙路不可休。浮生事，苦海舟，飘来荡去不自由。仙路漫漫，岂为长生？狂剑纵歌为红颜。大道无情，仙路无边。有人陪我共赏此间。共赏此间？我师兄他想跟我共赏此间？我师兄白天为徒弟扛罪，晚上独自忍受孤独。师兄，普天之下，唯有师妹才懂你。哼，九师妹，我就不信我骗过上帝的演技，骗不了你。师兄，你骗不过我的，你已经寂寞到对着猪圈吟诗了。师兄大半夜对着猪圈吟诗，有古怪。九师妹，你怎么会半夜出现在为兄的不见峰？赏月，心中有月，无月亦可赏。姑就喜欢云遮月，怎么不见峰不能来？平时各种看不惯我，现在半夜偷偷摸摸过来，除了清平剑之外，还能为什么？死傲娇！当然，为兄这不见峰，你随时都能来。他怎么不拔剑？左顾右盼找什么呢？难道是发现他姐姐了？师兄刚才肯定和别的女人在一起，大半夜不睡觉，在祖坟面前。脚印。为兄领悟了一种身法，需要时刻飘动脚步，才能度过紧要关头。哪有人练功会这样练功的？这棍子好可疑，这根棍子上有我熟悉的气味。这可是单无缺练功的棍子，还残留气味，绝不能让这婆娘发现。九师妹没事就回去吧，为兄也有些困乏，准备歇息了。那可是师兄用过的棍子，师兄的棍子啊！师兄请便，不见峰月色正好，孤欲彻夜在此赏月。孤幼时曾露宿野外，草垛也是睡过的。开玩笑，让你睡草垛，单无缺怎么办？师妹怎么可以睡草垛呢？师兄睡这里就好了，你可以去峰顶草堂小憩片刻。峰顶赏月岂不更佳？而且草堂也远比草垛舒适。棍子、衣服，这草垛我睡定了，大师姐也留不住。我说的，孤想在此赏月，在草垛上睡觉。什么声音？没什么。师兄怎么流这么多汗？还是去舒适的地方早些歇息吧。完了，
他肯定发现了，他肯定会把我送去见西青衣和郡王爷的。不能坐以待毙。据说她这种高冷仙女最讨厌碰臭男人，不如逆向操作一下，拼了！师妹说的对，为兄是该休息。师兄，你演技好差，师妹等着你呢。哎呀！这个角度、速度，这个姿势，摔不到我身上啊！师兄，我来了。他是怎么到我怀里的？啊，这气息是大师姐都凑够一桌麻将了呀！喂，这怎么回事啊？该死的，大师姐怎么也来了？难道也对五师兄感兴趣？我去，果然想刀一个人的眼神是藏不住的。大师姐要是不来，我估计就没了呀。我看看大师姐到哪儿了。头可断，血可流，高冷人设不能崩，必须躲起来。大师姐，此仇不报非君子。师兄，我衣服乱了，先回避一下。那里不。刚才师兄明明不会扑到妹妹，妹妹还主动摔了过去，一定是怕师兄摔在地上太疼了吧？好你个姐姐，平时看你呆呆傻傻，有便宜是真占啊！妹妹，你在做什么？大晚上和男人约会，恶不恶心？北北在做什么呀？有没有想姐姐？今日我去藏剑阁转了一圈，查到了关于剑宗至宝清平剑的信息。小北北怎么都不看姐姐一眼？不见峰祖坟没了，师弟再想一会儿自己的骨灰埋哪里合适？烧祖坟的事儿不是翻篇了吗？北北又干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了？清平剑被拔出来过，难道是？如果是北北的话，应该会在白天人最多的时候当众拔出来炫耀才对。这么低调，不符合他的人设。说起来，我查到了使用清平剑的办法，要么实力强悍，以大成实力强行御剑，要么就必须得到清平剑的认可。清平剑的认可？无我境界，但剑宗恐怕无人能有此境界。清平剑终归只能当个吉祥物了。是啊，毕竟没有特殊境遇，一生也未必能踏入无我境界的门槛。依我看，北北还是很有希望的，连激将法都能忍住不吃。师姐，这是说的哪里话？我怎么会有希望？妹妹，大师姐说五师兄有机会达到无我境界，我就知道五师兄是天才。五师兄，句句离不开五师兄。那我们先不说这个，北北，帮师姐做点事情好不好？师姐，我们有话可以直说，大可不必如此。我怀疑有人想把手伸进我们剑宗来。半月前，有一批剑宗弟子在墨城失踪。墨城？那不就是在剑宗山脚下吗？怎么会？所以，借着这次招新的机会，我们需要暗查此事。当然，这么危险的事情，应该派一个修为高强的长老。北北若是不愿意，我当然不愿意。我只想躺在宗门啃徒弟啊！喂，谁想……发现红色气运之子，目标地点墨城。大师姐说的这是什么话？我当然愿意。剑宗弟子与我如家人，叫我如何能置身事外？那此事就托付给你了。果然有了能拔出清平剑的实力，接下这等任务都毫不犹豫。光天化月，祖坟之前，孤男寡女，瓜田李下，单刀直入。如果姐姐没来，说不定我和师兄已经成了。可恶啊！妹妹，你怎么了？妹妹，你没事吧？是不是走火入魔了？我不许你再与五师兄相会。为什么？等一下，上无缺，上无拦。
师姐，我的骨灰能破例葬到你家祖坟吗？妹妹，你正常点，我害怕。姐姐这么单纯，太容易被坏人骗了。五师兄很危险的。二位师妹为何躲藏？是怕师姐撞破什么不可描述的场面吗？那什么，师姐，招亲大会迫在眉睫，师弟先下山去筹集资金了。没有，我们是来学习剑法的。师兄可厉害了，可以拔出清平剑呢。果然，哦，原来北北能拔出清平剑来，不知道能不能为师姐演示一番。北北，我哪能拔得出来清平剑？刚才肯定是清平剑没反应过来才成功的。喂，刚刚师兄和清平剑沟通的时候很吃力，现在师兄应该是不行了。哦，那要不算了，谁都有不行的时候。男人不能说不行。可恶，差一点就突破了。不过一天练出气感，一天险些突破炼气境，放眼整个21周，我也很厉害了吧？不行，再加把劲，少壮不努力，取不了师尊命。啊，那些花花草草是怎么回事？刚刚感受到的，难道是那个传说之境？师尊，你那肮脏的心是永远无法领悟无我之境的。待我修为在你之上，这一世21周宗门大比，我萧若晴必为巅峰。现在还没什么人，要不现在认怂，人多了脸就丢干净了。师兄还不动手，一定是想等大家都来了，一起参与这见证奇迹的时刻。五师兄要拔清平剑了，大家快叫人来观摩呀！我去，看热闹不嫌事儿大是吧？这下人要丢结实了。啤酒、饮料、矿泉水、花生、瓜子、八宝粥。前面的把腿收一收啊！给我来2斤瓜子儿。八师妹，北北当真能拔出清平剑？是啊，师兄还教了我一套浑然天成的剑法，现在想来堪称无我之剑。老九，你见了吗？姑未见到，但见到意图，姐姐不会撒谎。怎么这么多人？都是前去参拜清平剑吗？看来没人会去面壁崖慰问咱俩了。唉，人走茶凉啊。五长老今日要拔清平剑，若非有任务在身，我也去围观了。苏北那个烧祖坟的贱婊子有什么资格拔清平剑？二师姐，说起来，我们好像也烧祖坟了吧？您二位不就是把醉剑锋的骨灰扬了才面壁去了吗？倒要看看苏北凭什么能拿起清平剑。六长老、二长老，这算不算是逃犯呢？嘿，剑宗长老的事怎么能算潜逃呢？路过不见风打个招呼，也是很合理的。北北，为何还不动手？是有什么困难吗？其实，统统闪开！我要看五师兄人前显圣。六长老，这是又喝大了。君无邪现在不是应该在面壁崖吗？清平剑乃是剑宗至宝，难道什么阿猫阿狗都能碰上一碰吗？二师姐这话什么意思？北虽不才，可也不是什么阿猫阿狗吧？清平剑非大成之力不可驾驭，剑宗弟子苏北沽名钓誉，有辱剑宗至宝。我席青衣虽然有罪，但心系剑宗，绝不能坐视不管。二长老说的对，清平剑想拔就拔，太不把至宝放眼里了。二师姐说的对，剑宗至宝不可轻动，得关他苏北50年才行。苏北，我们一起度过愉快的50年怎么样？我落到你们手里，还能有好果子吃吗？这是萧若晴突破炼气境，成功领悟一丝无我境界，宿主获得7700倍反馈，增加7700点修为，获得7700倍一丝丝无我境界，融合并领悟无我大成境界。不愧是气运之子徒弟，
简直就是打脸神器。北斗胆，有诸君为证，拔剑宗至宝清平剑。眼高手低，只知道盈盈狂吠。你若能拔出清平剑，我席青衣当场吃一惊奥利。哦，我就知道师兄一定可以的。就这么一个只知道吃喝玩乐的家伙，清平剑凭什么认他？苏北竟然真能，那可是清平剑呀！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不枉我彻夜修炼，非但突破了炼气境，还意外领悟了一丝丝无我之境。像师尊这样脏心烂肺的人，怎么可能踏入无我境界？这个仇我报定了。难道昨天六长老烧祖坟，真的又烧出剑宗至宝？不对呀，剑影围绕的就是不剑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天不生我苏北，剑道万古如长夜；天既生我苏北，剑开天门，剑气长。北以无我大成境界，请清平剑，请我剑宗之助。我历经前世磨难，才能超脱无我。苏北他竟然已经大成，这仇到底要怎么报？谁能告诉我？贝贝，你究竟是怎么领悟到无我境界的？所谓剑之一道，最要远离的是感情。女人只会影响你拔剑的速度。想要领悟无我境界，诸君请记住：心中无女人，拔剑自然神。苏北这等庶子成名，待50年面壁之期过去，这剑宗不打也罢。师姐，你现在歪嘴也太早了，还是想想我们的二人世界吧。其实五师兄说的也不无道理。真服了你个老六，没你我能进去吗？都给我安静，一个个没事干了，该干嘛干嘛去，散了。先这样，再这样，然后把你这个家伙干掉。这是什么气息？好舒服。灵儿，985宗门的拜业信全都在这儿了，要去哪个宗门由你定。拜业，凭灵儿的资质，剑骨、剑心、剑体于一身，21州的宗门皆可去得。剑宗的招新大会就要开了呀，挖我剑骨，毁我剑心。师尊，两师为人，你的长短我了如指掌，此仇必报。爹，我要去剑宗。筑基散、小还丹、大还丹、金疮药，让我想想还有啥。师尊，你是要离峰出走吗？仙珠都让你一把火烧了，为师现在已经是穷光蛋了。可是晴儿还帮师尊找到了清平剑呢，剑宗没有奖励吗？有啊，奖励出山拉投资。师尊，老头子是谁啊？剑宗宗主，我的师尊。别问这些了，你收拾好了没有？我们要下山了。你这是要回娘家吗？晴儿没有家，这是晴儿全部的家当了。好了，别胡思乱想了。这个储物戒指给你，现在炼气境应该可以打开它了。收拾一下，咱们准备出发了。这么有天赋的徒弟，可千万得锁死，万一跑了，我哭都没有地方哭去。会不会用戒指呀？东风古国那么大，可别乱跑。咱们一会儿要去墨城，钱省着点花。猪都烧没了，没钱了呀。师尊，如果你能一直都这样，该有多好。宗门弟子一声不吭全没了，太可怕了，还要在1个月内筹到钱。唉，剑宗好久没有炼气的弟子了，得找个灵泉给你泡泡，要天道筑基，往后的路才走得踏实。徒弟，行走江湖总板着个脸，是交不到朋友的，要多笑一笑。就算找不到灵泉，为师也会想别的办法。徒儿，帮为师解一下腰带。师尊，你要干嘛？为师要给你看一个大宝贝。也不算大宝贝，对为师来说稀松平常，对你来说是大宝贝。大魔头，
哪敢有什么动作，我就算拼了也不会让你得逞。就是这些了，为师送你的新手大礼包。新手大礼包？左手这个是炼气丹，还有300来克，你嘴里没味儿就吃，不够了为师再去要。右手这个是聚气丹，能加快灵气运转的速度。如此珍贵的丹药，随手就给了我，潜意识甚至都没见过炼气丹的影子。师尊，到底哪一个才是真实的你？好了，我们要快点赶路了。就开头猛几下，怎么还在限速的？是不是还要办会员？是不是办会员以后还会提示内容异常不能加速？嘿，师尊，怎么了？没什么，不小心吃了一嘴灰。墨城应该快要到了。墨城啊，为师大概有1个月没来了。上次来的时候还是在上次。天君一席话，如天一席话。师尊，我们到了吗？到了，进城吧。无华雀宗门的独家招生信息，一份5包，通扫无期。吴道口、袁大元、无华雀星月宗、苍井宗的宗门信息，有没有人要啊？有没有剑宗的信息？剑宗？哼，什么垃圾985，狗听了都摇头。师尊，剑宗名气这么差吗？不过是一群眼高手低的凡夫俗子罢了。为师下山便是来振兴宗门的。没看到清平剑都让为师背来了吗？当然，顺便还要去打探一下你那些失踪的师兄们。剑宗好歹也是985宗门，我姐姐可是铁了心的要去剑宗，还要拜她的偶像武长老为师。笑不活了，垃圾剑宗，招新都舍不得花钱。你，对，就是你，过来。您叫我有什么事啊？你叫什么名字？这绝不是一般人，我撞到机缘了。我叫莫小强。莫小强，好熟悉的名字啊！我去，刚下山就是仅次于红色的紫色气云，起码也是个重要 NPC 呀。可惜是个男的。小强啊，剑宗如今不过是末流985，何必为他仗义直言？来了，前辈的考验来了。我和姐姐都认为剑宗被低估了，自古剑客夸以恩仇。你有姐姐？有的。那你姐姐？师尊，我们是来找线索的吧？天色不早了，晚上还得住店呢。有种话说出来就会大事不妙的感觉是怎么回事？小强啊，这是我的信物，明日同一时间同一地点，我看你有缘，想给你留一份造化。是，谢谢前辈。徒弟，你刚才是不是吃醋了？每天板着个脸不累吗？哟，这不是苏大爷吗？您可有日子没来我们红阁了。花魁大比刚结束，您要不要？什么话？似你这等伤风败俗的买卖，岂是我苏某人踏足的地方？我要进去狠狠批判你们。徒弟，跟上，咱们今晚就睡在红阁了。哟，姑娘，我们这地界可不是女人来的。为何？又不是不给钱。有买卖干嘛不做啊？姑娘，您请进，保准伺候的您舒舒服服的。这……姐姐，你知道我见到谁了？说出来你肯定不信。不要神神叨叨的，男孩子做事要稳重。我碰到的是剑宗长老，很有可能是苏北苏长老。怎么回事？你确定就是剑宗的苏北苏长老？你刚才还说要稳重的。我今天逛街碰到的苏长老，他来墨城了。我跟你讲啊，我是不会把苏长老让给你的，那是我的机缘。你休想分一杯羹。苏北，我还没去找你，你就自己到墨城来，这么着急吗？小强，带我去找他。这不是苏长老吗？您可有日子没来了，得半个多月了吧？什么话？苏长老可是常客。这话怪有歧义的。我来红阁是打探消息的，岂能做那些伤风败俗之事？安排个房间。哇对了，我剑宗弟子近日在墨城失去联系，不知红阁可有线索？
苏长老就是大方，您跟我来便是。徒儿，你先去房间待着吧，为师去办正事。不知苏长老准备的赎金可供？什么赎金？苏长老不知道吗？花魁大比时，剑宗弟子来为宗门扬威，但只带了人，没有带钱。你是说他们到红阁白嫖？没错，就是白嫖。你们的苏长老来了，恭喜你们，不用再做搓澡工还债了。即便剑宗弟子一时疏忽没带钱，红阁也不能滥用私情吧？苏长老，这可冤枉我们红阁了。这鞭痕可是他们自己搞的，我们可一根手指头都没多动过。怎么？没收着你这个乱死东西！不是，武长老，我们被坑了，说好是黄金1000两的。莫有钱共计17万1千两，郝帅共计66万7千两，真坚挺共计3000两。你放屁！苏长老，我们红阁的信誉你是知道的，说一下是一下，绝不弄虚作假。何况底下都签字画押了。你们红阁管事的是谁？我亲自和他谈。苏长老，请随我来。苏长老救我！非是本长老不相救，犯了错要认，挨打要立正。既然授人以柄，自要承担后果。苏长老放心，我们是不会把这几位青年俊彦怎么样的。你们听到了？几百万两黄金也不多，好好还。等你们成了红阁的红人，本长老有时间会来看你们的。宗主刚刚沐浴更衣，正欲与苏长老彻夜长谈。彻夜长谈倒大可不必。等等，宗主。红阁阁主便是星月宗宗主。苏长老快去吧，别让宗主久等了。剑宗的苏长老，本尊可是久仰大名了。真是美艳不可方物。哪怕为无我境界大成，也要清平剑提醒。这魔宗妖女恐怖如斯。摄魂牡丹、迷魂香、清月宗的媚术，宗主是否太瞧得起在下了？妾身只是想瞧瞧苏长老有没有议事的能耐罢了，还请苏长老入内详谈。本尊的媚术再加法宝，炼虚也要被引诱才对。这苏北神色不变，莫非是本尊的魅力不够了？说起来，苏长老还是第一个到妾身闺房来的男人呢。星月宗主还是收起这套把戏吧。在下到此是代表剑宗与星月宗谈合作的。星月妖女果真非同凡响，举手投足间的万种风情，稍有不慎便会中招。若非无我境界护持，剑宗还欠着我星月宗近1000万两黄金，这笔账怎么还啊？况且你代表得了剑宗吗？可以，起码是地级巅峰的宝剑。这个苏北到底有什么能耐？可惜啊，剑宗连1000万两黄金都拿不出来，又如何有合作的本钱呢？如果说我有一计能让剑宗同星月宗的合作每年至少带来1000万两黄金的收益呢？不可能，这是数倍于红阁的收入。九长老，你怎么会在这里？既然带着弟子来红阁，不能让他待在师兄身边，否则我就没机会了。你可愿拜我为师？这是天地灵珠，不必泡仙池，亦可天道筑基。只要你答应，姑立刻帮你塑造最完美的筑基。只要你成为姑的徒弟，姑马上就可以让你的仇人跪在你的面前任凭发落。可惜我不能走，茉莉师妹还有紫君师妹都等着我来祈求。九长老，恕弟子拒绝，
这种事势必影响同门情谊，希望九长老顾全大局。可恶啊！才认识几天就黏着苏北不撒手，这还得了？既如此，故无话可说。这灵珠便当作你拜五长老为师的礼物。但是姑要提醒你，你的师尊也许并没有你想的那么好。九长老这是何意？竟然跟到红阁，还要挖师尊的墙角？莫非他早已看穿师尊的本性，所以对待师尊才一直如此恶劣？依托星月宗在21州的牡丹情报系统，用快报的方式促成信息的流通，在牡丹现有的网点内展开讨论，不愁没钱入账。想法是好的，但21州总要有人分一杯羹，鱼龙混杂之时，两宗联手又有何意义？一语中的，所以我们要选择差异化赛道，抓准核心竞争力，摒弃常规打法，提升产品颗粒度，打出短平快的组合拳。你好像说了些什么，又好像什么都没说。我们要做的是这个，将快报讨论度最高的内容整合起来，建立排行榜，也就是微博热搜。可是这个怎么赚钱呢？热搜取之于民，用之于民。热搜由百姓决定，但只有成为会员才能加以引导。如果愿意大撒币，甚至可以将自己想表达的内容放在热搜排行榜上。我们先入为主，一旦稳定下来，就算有人想入局，也只能喝口残汤。等等，让我缓缓。好可怕的思维！我以前怎么没留意过这号人物？那把剑好生眼熟，这真的是化神中期。不知于阁主考虑的如何了？苏长老真乃神人也，此事一成，何止1000万黄金呢？万丈高楼平地起，于阁主还是要步步为营方能马到成功啊。这么说，苏长老不怕我把你杀掉，星月宗按你的构思去做？剑宗的五长老，你到底是不是虚张声势呢？哎呀，这么好用的脑子，杀掉可惜了。做红阁的玩物倒是不错的主意。你魔宗妖女，你不按套路出牌啊！先给他心里埋下个疙瘩，假以时日，必定会离间他和师兄。高冷师妹才是师兄的最终归宿啊！而服不得2道气势，至少是炼虚巅峰，另一道是清平剑气。不好，师兄有难！于宗主这话真有意思，在下当你是开玩笑。如果说本尊没开玩笑呢？苏长老，只需这一指，你那化神的小命啊就难保了。可惜我有个天赋异禀还勤奋非常的徒弟，就在刚才。恭喜宿主的大徒弟成功突破天道筑基，系统随机反馈9999倍，宿主获得180万经验值。徒弟首次突破完美筑基，奖励模拟河道巅峰气势5分钟体验卡乘2。当前宿主修为化神中期。这家伙谜一样的自信到底是从哪儿来的？你不害怕吗？为何要害怕？于宗主怕是还没有资格让苏某害怕。好狂妄的口气！本尊倒要看看苏长老有几斤几两。人力有时尽，贵为星月宗宗主，也难免百密一疏。伶牙俐齿，巧言善辩，可惜啊，在绝对的实力面前，不值一提。模拟河道巅峰气势5分钟体验卡使用。你不是化神，你居然是河道巅峰！不可能，500岁的河道巅峰，绝对不可能！嘘，于宗主的所作所为真是惹火烧身。苏某平生最看不起出尔反尔的人了。500岁的河道巅峰，一定把自己牢牢绑到对方身上，将来他吃肉，自己绝对能喝到最浓稠的那口汤。啊，妾身失礼，苏长老莫怪，倒是苏长老唤妾身于宗主，怪身份的，不如四下无人时
便换个称呼吧。于宗主，美人计对苏某是没用的，但于宗主的苦心，苏某了然于胸。一肩挑起星月宗的于宗主，为了护住宗门女弟子免受世间男子的觊觎，耗费了不少精力和心血吧。几百年来，缠我身子的男人不胜枚举，理解妾身所作所为的男人，却只有苏长老一个。背负双手，语调平淡，眼神平静，高深莫测。哎呀，这女人可千万别看出什么来。刚刚的试探果然引起了他的戒备。苏长老，这一次的合作，星月宗同意了。此物乃是星月令，凭此物可享有星月宗一切资源，见令如见宗主。妾身想与苏长老交个朋友，这星月令属于你，却与剑宗无关。如果可以，你我私下无人时，妾身想苏长老叫我姐姐。这于红秀还真是敢赌，一把梭哈到底。不过天与不取，反受其咎。既然如此，那么弟弟就收下了，还要劳烦与姐姐准备100万两黄金。好，姐姐会帮弟弟准备的。那弟弟也送姐姐一件东西。诸事繁多，先行告辞了。好像是袜子，又有点长。弟弟身上的好东西还真是不少呢，不知道云海剑仙有没有这个福气呢？于宗主，你同师兄到底是什么关系？单仙子，我们的关系你心里还不知道吗？妖女，为何蛊惑师兄，扣押剑宗弟子？单仙子，本尊敬你是苏长老的师妹，否则炼虚前期的实力也配与本尊说话。收起你的云海剑气吧，别太自我，毁了你师兄费尽心思与本尊谈成的合作，可就不好了哟。妖女，休想乱我道心！这就是河道吗？一无是处，自以为是，不知天高地厚。你喜欢苏北是吗？你也不照照镜子，苏北怎么会喜欢像你这种任性刁蛮的家伙？原来我在别人眼里是这样的吗？原来师兄是这么看我的吗？师兄怎么会喜欢一个一无是处又胡搅蛮缠的人？魔宗妖女，师兄怎么可能会这么看我？我不信，我要找师兄问清楚。师尊，九师叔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人？你的九师叔啊，吴兰，出自静水。你九师叔人如其名，风气无痕，水波不兴。旁人眼里，他总是生人勿近，清高孤傲刻在骨子里。但为师知道，他只是不善言辞罢了。在为师看来，他还只是几百年前那个睁大眼睛要为师为他摇一束桃花的小女孩。为师一直都很欣赏他，能成为他的五师兄，为师很骄傲。还有这种事吗？我怎么不知道？不，这种小事连我自己都忘记了，师兄却记得，好温柔。星月妖女，这个仇我记下了。心魔劫勘破，得找个好地方突破炼虚中期。小样，编个小女生最喜欢的浪漫情节，这不就糊弄住你了？没想到师尊心里的九师叔是这样，他还不知道九师叔已经在暗中谋划对付他了吧？好了，随为师一起去解救宗门弟子吧。多谢五长老救命之恩。人是救出来了，可回去怎么交代呢？是红尘问道，不慎被妖女蛊惑，还是玩乐没带够钱，所以被扣下了？要为苏长老效力5年，50年。嘿嘿，人都到齐了吧？到齐了就走吧。苏长老，真的是你吗？苏长老，没想到真的是你啊！你怎么从红阁出来了？莫城莫家莫离，见过剑宗苏长老。红色气运，这绝对是自己要找的第2个徒弟啊！
我真还是逃不过前世的宿命了。苏长老，佳姐的天赋是比我好那么一点点，但是您的香囊给了我，说明咱们是有机缘的。正所谓亲兄弟明算账，哪怕是亲姐也不能抢我的机缘。这孩子怎么这么多废话？苏长老，喝茶。左脚拌右脚是什么操作？苏长老，对不起，是莫离不小心脚下滑了一下。无妨，谁都有脚滑的时候，倒是你，没有烫伤吧？苏长老，莫离这里有纸，放哪里去了？这个不是，这个也不是。还好我练过灵犀一指。可是师尊，你家的不是剑锋，是剑刃啊！我去，今天倒了什么霉啊！我要是不认识你，简直都要怀疑你是故意的了。对不起，苏长老，我不是故意的。这个匕首是我防身用的，上面涂了。这种感觉……无妨，你先坐吧。是，多谢苏长老。听你弟弟说，你对剑宗很是向往。我对折磨你很是向往。回苏长老，莫离自小与剑便结下了不解之缘，似乎这辈子为剑而生。此次21州的招新，第一志愿就是剑宗。话倒是说的挺漂亮，可是怎么感觉快瘆人呢？好你个莫离！本少爷是看你可怜才带你来见苏长老，没想到你竟然如此不要脸，大庭广众之下与苏长老套近乎。呸！不要脸！我莫小强才是注定与剑作伴之人。让苏长老见笑了。熊孩子在家里被惯坏了，不打是不行的。倒是初次见面，莫离还有东西献给苏长老。本长老心领了，我看这礼物就不必掏了吧。师尊和莫师妹买烂眼去的，好可恶！不行，我要保护师妹，绝不能让师尊祸害别人。师尊，正事要紧。师尊，你放心，这事我一定要救你出来。师尊，我下令。徒儿啊，从前呢，有个人喜欢吃醋然后呢？然后他酸死了。各位无花雀的爷，里边请。罗日天，这次到墨城招生，效果不错呀。回到宗门时，必定要受重用了呀。21州开幕式已经定在圣城乌托邦，过不了几天，估计满城皆知了。无花雀岂是等闲宗门可比？今年先定个小目标，招他1000万。不管怎么说，人骗进来再慢慢筛选。不愧是罗日天，弟子学到了。我看到了什么？居然是剑宗哎！你们不是在忙着烧祖坟吗？你们乱叫什么？我们剑宗就不能招新了吗？你们无花雀不要欺人太甚！一群剑影连3星都坚持不了的家伙。我昨晚在小桃红那儿，可是听说有个剑宗弟子无用的很，不会是你吧？胡说！我剑宗弟子岂会去那等污浊之地？哎呦，他急了，他急了！年年招新垫底，也就能过嘴瘾了。我剑宗今年招新并不可能垫底，今年的总负责可是我们的5长老。你个坑爹玩意儿，我用你给我吸引火力呀！小辈，休要胡言乱语。据老夫所知，那剑宗苏北修炼100年仍是化神中期，如此实力也来招新，老夫练虚手段，一巴掌就能拍死。你们剑宗真是丢我们985宗门的脸呐！是一个人都不想招，直接摆烂了吗？不是我瞧不起你们剑宗，但剑宗的徒弟真的个个都是垃圾。区练虚也敢阴阴狂吠！我告诉你，你口中那个战五渣，我们的苏长老，只需一剑，就能镇压你们无华雀这帮废物。那个剑宗的苏长老，应该就是翘2郎腿的那位吧？真沉稳呐，一点都不为所动。确实，依我看，这苏长老可能是不屑对无华雀出手。别再说了，
再说我不掏出河道巅峰体验卡就走不出这个门了。不能啊，这小子撑死就是化神呢，这也太能装了吧！苏长老，你剑宗弟子口口声声说你能一剑镇压罗某，区区末流985宗门也敢夸下海口？剑宗算什么东西？要打架了，要打架了，有热闹看了！苏长老，有什么手段就使出来吧，可别说罗某以大欺小。来呀，谁怕谁！姐，你没本事逞什么能啊？难道真的只能把那张卡用掉了吗？麻雀又算什么东西？云海剑仙，你突破了炼虚中期。不问你，无华雀算什么？苏长老，可恶呀，就差一点儿，虽差一点就被打中了，好险，差点伤到师兄。刚才好像什么东西过去了。师兄总有一天会明白我的心意，不，即便他不明白，我也绝对不会容忍旁人诋毁他。苏北的笑容由我来守护。沟通天地灵气，你不过才炼虚中期，这怎么可能？你还没有回答过，无华雀算什么？药效开始真正发挥作用了，得全力催动无我境界才行。哎，你看那个苏长老，一直都没动过，现在居然闭上眼睛了。哎，无华雀那个长老貌似很牛啊，但是涵养定力都差了苏长老一大截。好小子，这都被你装到了。苏长老，剑宗弟子说你能一剑镇压罗某，现在却躲在女人背后，连个屁都不敢放。原来这就是剑宗长老。罗某问你，你剑宗又算什么东西？不说话！末流985宗门的长老，原来就是这种缩头乌龟呀！你说谁是缩头乌龟？居然看破了心魔诀！我最后问你一遍，无华雀算什么？无华雀不算什么，你剑宗又算什么东西啊？招生垫底的宗门，有什么资格在这里反问无华雀？罗某看你是女流之辈，才让你3分。既然不知好歹，就吃我这一计，天塌地陷，紫禁城！哼，云出无锡。九师妹，收手。罗长老，你问我剑宗算什么东西？现在我来告诉你，无华雀不招的人，由我剑宗来招。还有，你听好，无华雀不敢做的事，由我剑宗来做；无华雀不敢管的事，剑宗来管。无华雀招得到的人，剑宗要招；无华雀招不到的人，剑宗也招。难道剑宗就可以为所欲为吗？不好意思，这是清平剑。有清平剑的剑宗，就是可以为所欲为。这就是剑宗。剑宗至宝清平剑居然回归了！剑宗回来了，曾经化北五洲而安天下的天下剑宗呢！妈，这次谁来也不行，天王老子来也不行，孩儿要去剑宗，我说的。师兄是舍不得我受委屈吗？乔师叔对师尊冷漠无常的，为他出头。师尊，你为什么要背叛我呀？这家少爷是有清平剑吗？事情好像更有趣起来了呢。该死的！还好只有陌生的人知道，宗门招新之前，消息一时半会儿也传不开。哎，赶紧去南风古国，不然真的没脸见人了。你在看什么呢？没什么。姐姐，你有什么感觉吗？感觉？什么感觉？没事，不要打哑谜，叽里咕噜的说什么呢？姐姐，你现在中了毒，你拿什么跟我斗？苏长老，你好帅啊！苏长老，我想学这个。师宗弟子找到了，招新的钱有着落了，装了个大的，还发现了一个红色天赋的徒弟苗子，一举4得呀！苏长老，你收我做徒弟好不好？怎么样，要不要拜我为师？我怎么感觉你有点不太对劲呢？该死，我怎么会去舔那把匕首？上面的毒药对炼虚期都有用，甚至没有解药。怪不得莫小乔会用那种眼神看着我，好难受啊！
师尊啊！师尊居然已经认定苏北是师尊了吗？可恶！绝不能让他拜苏北为师，否则他就会受到苏北的迫害。没错，就是这样。你姐姐这是怎么了？她刚刚不知道为什么舔匕首来着，可能是中了毒药。可能？这还有别的可能吗？为师要先行一步，去红阁处理一些事情。你与九师妹一起处理一下后事，一会儿去红阁找为师。啊！师尊师兄要对莫离行苟且之事。你们宗主在哪里？速速带我去见他。苏长老，我们宗主在阁楼上，我带你过去。好。哟，原来弟弟好的是这口呀！刚搞了那么大的阵仗，就……姐姐，你这里可有解药？这是墨城那个剑三体的女娃娃吧？到底有没有解药能救她？这本质上只是刺激人体内的神经，算不得毒药，又如何可解呢？有，难道只能用最原始的办法了吗？我真的不想这样的，可是救人要紧啊。其实呀，除了最原始的那一招，也不是没有别的办法解决。那什么办法？这算是解药，不过莫离服下之后，整个人更加欲罢不能。但药效相互作用，会行走于经脉之间，如果不能及时释放或压制，经脉便会受损。姐姐，你这是以毒攻毒吧？玩砸了怎么办？这里呀，有寒玉池，只要浸泡其中，用灵力不断冲刷，自然可以脱离苦海。那劳烦姐姐了。莫离，你手怎么空荡荡的？你这被强吻了，还是初吻？姐姐果然没有看错人，你也中了合欢散，居然还能守住本心。快别说了！哎呀，别急嘛，姐姐这就带你去泡池子。啊，不愧是我的宝贝若晴徒儿，天赋异禀，还刻苦修炼，我这也算是种豆得瓜啊。什么宝贝徒儿？宝贝徒儿？难道他上一世没有杀萧若晴，只杀了自己去见过？杀我的时候，明明说接下来轮到子君和萧若晴了，狗男女，全都背叛我！所有喜欢你的人，全都给我下地狱！哟，小老鼠又来了，还突破了，不错嘛。师兄在哪？九长老虽然对师尊态度恶劣，但还是顾及同宗情谊的。不过，为什么要叫他小老鼠？苏长老中了合欢散，他怀抱里的那个女子也是。你猜，他们来红阁会做什么事情呢？师尊不是那个人。啊？你很肯定吗？苏长老的确在红阁，不过他怀里那个女子有没有事，本尊可就不清楚了。带过去。不急，本尊这就带你们过去。本长老救了你，也没有行不轨之事，已经够仁慈了。你这要吃人的眼神是想做什么？师尊，你们在干什么？自然是救人。为师来红阁之前不是交代于你了吗？不信你问莫离。九师妹，你也来了。你还真不怕我给你泼脏水啊？没事就好，姑走了。真是一如既往的高冷。小女子被冲昏了头脑，对苏长老做了越界之事，还望恕罪。无妨，药力尚有残留，你再泡会儿吧。晴儿只是担心师尊的身体，这才冲了进来。看把你急的，不知道的还以为你爱上了为师，在吃醋呢。为师去找于宗主谈些事情，徒儿，你照顾一下莫离。还好镇住了，不然真不知道怎么收场。弟弟好本事，竟然真的忍住了。姐姐就别看笑话了，我们该办正事了。微博的渠道铺开了吗？万事俱备，只欠东风。这种灵镜虽说不是凡品，但成本也不高，应该符合你的要求。姐姐好手笔，
一开始只要给大家展示，然后卖装有微薄的灵镜，谁能拒绝21周的八卦呢？话虽如此，但还要弟弟露一手，才能知道成效如何吗？交给我。弟弟，这标题好像什么都没说，但好像什么都说了。开玩笑 ，UC 镇晶体可是久经时代检验的。苏北，你个王八蛋，给老子滚出来！啊，弟弟呀，你的仇家不少了。刚拔出清平剑，是谁有胆子在这个时候找自己的晦气？苏长老既然到墨城来了，还拔出了清平剑，果然是后生可畏呀。对了，强儿和离儿不是去找苏长老了吗？少爷和小姐与苏长老一起吃了个饭，然后苏长老就拔剑了。然后苏长老就把小姐抱走了。抱走了？离儿是被剑气伤到了吗？应该没事。苏长老把小姐抱到红阁了。啊，红阁呀，红阁！卑鄙小人苏北，竟敢带我女儿去红阁！备马，包围红阁！苏北，别以为你拔剑就了不起，毁了我的茶楼还想走？不要看我好欺负啊！我马上叫人来收拾你！人渣苏北，滚出墨城！天杀的剑宗，还我小姐！外面仇人这么多，弟弟不慌吗？慌是没有用的，不如想想怎么扫平用户不识字的障碍。在21周建立新月宗与剑宗的合作据点，派专人讲解热搜内容，不识字儿还爱凑热闹的人绝对不会错过。这苏北果真非常人能及，走一步看三步，连这些都想到了。我刚刚扫了一眼，几乎都是墨家的人，族长墨战亲自领头。这么大一个家族，居然用校正的方法要我出面，很难不让人怀疑是不是有人从中作梗。不过这个方法不错，待会儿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宗主，墨家族长来了，似乎想要见苏长老。墨战有说原因吗？弟子也没太听清楚，人太多了，而且墨族长骂骂咧咧的，好像是要把苏长老给净身才肯罢休。既然墨族长找在下，走便是了。老爷，要是苏长老做了缩头乌龟，我们真的要打进去吗？这是在墨城，我们墨家不惹事，但也不怕事。没了！苏长老战斗力竟然恐怖如斯。爹，你怎么来了？你姐姐怎么了？你为什么在这里？姐姐中了毒药，所以我还不保护好你姐姐。莫族长，到我星月宗来，所谓何事啊？于宗主何出此言？是要为这卑鄙小人苏北出头吗？苏北，你不赔我的茶楼，今天老子就跟你拼了！我纯路人啊，听说茶馆里不是还有无华雀的人吗？有无华雀的人啊，可跟他们有什么关系啊？分明是苏北下手没分寸，都是剑宗挑事儿。不是我阴谋论，难道无华雀的人就没有一点责任吗？茶馆毁了以后，无华雀的人可是掉头就跑，然后苏长老才抱着莫小姐走的。苏长老，到底怎么回事？你说句话呀！是与不是，说与不说，又有什么意义？什么有什么意义？我女儿不清不白的被你带进红阁，你跟我说意义？今天没个交代，我墨战拼了命把剑宗拉下水也要讨个交代。你将我女儿带到红阁，到底做了什么？离儿若是有个好歹，我墨战便与你不死不休。我去，原来舔刀也能遗传。爹，我在这儿。离儿，你怎么样？没事吧？莫离在此谢过苏长老救命之恩，谢过于宗主的韩玉泉。爹，苏长老发现孩儿状态不对之后，即刻带孩儿去医治，而韩玉泉只有红阁才有。苏长老果然是无辜的，那么真相只有一个，下药的是无华雀。离儿，先回去把衣服穿好，别着凉了。是。
孩儿遵命。啊，苏长老，那个老夫21州之外是大荒，炼铁荒修化沧江，瀛州首遭涂炭殃，21地皆不出，万族之节似虎狼。后来剑宗参战了，剑宗那时候还叫天下剑宗，800元婴剑仙，数万金丹筑基凶士，不曾退却。苍穹之下，遍地是以身祭剑的修士，但也打退了那些大荒修士。那后来呢？后来，天下丢了剑宗，剑宗没了天下。苏某说这些，只是想告诉大家，剑宗人不善言辞，赢不了口舌之辩，但3尺清风在手，绝不输任何一场天下大义。恭喜宿主徒弟成功领悟剑点招式剑一，一往而深，宿主获得100倍反馈；领悟招式剑百，百往而深，每次出剑造成100倍伤害。恭喜宿主大徒弟首次领悟招式，获得经验值5000万，当前境界化神后期。这什么徒弟啊，随便讲2句都能领悟。哎呀，可惜我没突破境界，否则又是天地异象，还能来波大的。苏长老，老夫天为人父啊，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险些误伤了苏长老啊。莫族长多虑了，身为父母关心则乱，乃是人之常情。倒是苏某有个不情之请。什么话？苏长老的话就是莫某人的话，有什么要求尽管提。日后苏某会在莫府办一场盛大的剑宗招生演讲，只要人来就可以领10个鸡蛋。莫族长，没问题吧？没问题。苏长老说的话就是莫某人的话，来者有份，不是10个，是20个。莫族长，那鸡蛋可不是个小数目，你要3、4啊。好说好说。萧小姐，既然来了，怎么不出来打声招呼呢？萧仙子，你看我穿哪一套比较好看呢？莫小姐不知要扮给谁看？自然是给看过我的人看。你们有过男女之情？可惜啊，你来的不是时候，否则真不好说。倒是萧仙子为何如此紧张呢？你根本不知道苏长老是一个怎样的人。笑话，我怎么会不知道苏长老为人呢？倒是萧仙子身为苏长老的弟子，却连师尊的私事也要过问，这般警惕还真是让人很难想象二位的关系呢。我与师尊什么关系？用不着你一个外人来嚼舌根。好心提醒你，不领情不说，还要拿捏我。师尊给你留了小还丹，帮你恢复元气。莫小姐，就此别过。师姐，上一世我心性单纯，竟没看出你与师尊蝇营狗苟，什么热情自娟。师尊，这辈子我要你被我一人踩在脚下。这么多年了，剑宗从未被人如此尊敬过。苏长老，不愧是你啊！苏长老，这么厚一沓都是要报名的，剑宗这一次招新绝对差不了。这才哪到哪，本尊的连环计还长着呢。徒儿，上为师这儿坐，为师给你看看大宝贝。徒儿，掌柜的，你们家醋坛子是不是没盖紧？怎么这么大味儿啊？这小妮子又是哪根筋不对？也没发烧啊？你是不是被人夺舍了？哦，师尊会收莫离做徒弟吗？啊，问这个干什么？莫离天赋绝佳，父亲又是东方古国4大家族之一的族长，无论是样貌还是心思，都是上上之选，对师尊的观感也很好。而我天赋不佳，相貌平平，孤身一人。啊，师尊，你干什么？脸怎么红得跟火烧云一样？你吃醋了？师尊想收谁做徒弟就收谁做徒弟，哪怕把红阁的人都收了，与弟子也没关系。谁说和你没关系？身为大师姐就该有大师姐的样子，别闹了。你来墨城一趟也不易，
正好为师也赚到不少钱，带你去逛街吧。可是我……没有可是。你这身衣服也旧了，为师给你置办一身新衣服。墨城真是一如既往的繁华，终于到地方了。师尊貌似对这一片很是熟悉啊。熟悉？这地方我陌生的很。快抓住为师的手，不然该迷路了。好，怎么样？糖葫芦好吃吗？居然用糖葫芦收买我，又在打什么坏主意？不，我要顺着他的意思吃。想要杀他，就要先接近他。铁口直断，不灵免钱。啊，师尊，不灵免钱。这是封建迷算卦的招生。有了，老先生，给我们相个面如何？好说好说。奇哉怪也！怎么个奇怪法？你们俩似乎都有命劫，似乎你会死在他手上，不对，他好像会死在你手里。老先生，准不准在意？我们借一步说话可否？无可无不可，心有执念，难成正果。别人竟然也能看出来，我必须得更谨慎一点才行了。一个修仙苗子，10个灵石，凑够100，拿着我的令牌找剑宗提现，这买卖干不干？剑宗，大宗门呐，干！有钱不赚是王八蛋。我知道你们同行之间有自己的联络方式，你这样把他们发展成下线，差价你自己定，反正到时候来剑宗找我就是了。苏长老放心，有一个算一个，找老头子我算命的，全都给拐到剑宗去。拐？明明都是你算出来的。好了，就这样。苏某还有要事在身。师尊，刚刚无事发生，再不快走，店铺要打烊了。苏长老是给这位小姐买衣物吗？我们于宗主吩咐过，您来了就是她来了。这是我徒儿，从里到外给她挑一些合适的衣服，捡贵的挑。苏长老，这不能进去啊？你们于宗主也有不能进的地方？不是，那里是女子专用品。给我徒儿挑几件贴身衣物，他没得穿，尺寸大概是……因为师尊瞎说，他不知道。我们快点进去吧。好刺眼，是谁在发光？师尊太夸张了。苏长老，衣服打包好了。对不起，这位客官，对不起啊，这是您的包裹。师妹，好巧啊，来买衣服。不会吧？九长老一直跟着师尊，难道是在找机会对师尊下手？我先走了。徒儿，衣服拿上，我们也该回去了。我那么贵一件的纱千里哪去了？这要怎么穿嘛？居然要店员挑这些东西，可恶！可是好贵啊。买都买了，要不试一下？徒儿，回国的销售工作终于要提上。那啥，早点睡，明天还得去墨家演讲。老刘头领了多少个呀？不多，才180个。待会儿把我闺女的裙子换上，再领20个。小虎子，回去把爷爷叫过来领鸡蛋。怎么才80个？太少了。爷爷不是还差一口气就咽气了吗？10万多的鸡蛋就这么没了？老爷，您当初也没说只有修仙的才能领啊。要不咱不发了？我说什么来着？20个是不是太多了？发，接着发。我墨家不是言而无信的人。莫族长，事不宜迟，我们这就开始吧。这么多人，得先憋个大招镇住场子，不然累死也没人听得到。大婶儿，你别急我呀，又不会少你一个鸡蛋。别废话，急你怎么了？还要搞非礼？父老乡亲们，今天是一个好日子，心想的事儿都能成。接下来是剑宗5长老苏北为大家宣讲剑宗的招生政策，让我们有请苏长老。父老乡亲们，
今天是一个好日子，心想的事儿都能成。接下来是剑宗五长老苏北为大家宣讲剑宗的招生政策，让我们有请苏长老。苏长老，谁啊？好像是拿剑给老天戳了个窟窿眼那位。他和鸡蛋有什么关系？五长老打手势了，放仙鹤。哇！噫吁兮，危乎高哉！他说什么？别吵吵了，听都听不到。修仙难，难于上青天。尔来108000岁，不与凡塞通人烟。东风剑宗有仙道，可以横绝20巅。这是天道认证的传世之师。剑宗峥嵘而崔嵬，一夫当关，万夫莫开。剑宗虽云乐，不如早还家。修仙难，难于上青天。侧身希望，长咨嗟。苏长老以极其浪漫主义的手法，展开了丰富的想象，艺术地再现了剑宗仙路的峥嵘、突兀、强悍、崎岖等绮丽惊险、不可领略的磅礴气势啊！如此好事，得立刻通报宗门呐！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是感觉很厉害的样子。不愧是儒门大佬，就没有说不明白的文章。毕竟是985宗门嘛，说起来让孩子去儒门争点墨水，好像也不错。不对啊，怎么不提剑宗提儒门啊？我苏北岂会为他人做嫁衣？那位老先生说的对，都说修仙不易，可究竟何为修仙？苏长老要讲道，这是掏干货出来了。所谓修仙，第一看的便是气度，修过多少冤枉仙，就决定你有多大气度。很多弟子背叛了我剑宗，剑宗送他100万下山。背叛剑宗就有100万，那岂不是？我要去剑宗。背叛剑宗的人都有100万，那么将来忠于剑宗的，就是几个亿。听懂掌声！去剑宗还有这好事儿？